上2张的人太窝囊了。哎呀，我操！质疑我，谢谢。不质疑我，我不敢质疑我。我不是路。哎呀，我万人牌上把人了，我以为他会质疑我，谁知道他没质疑，我操！万人牌上把人了，我万人牌啊，我去！来我的狗子。我先出吗？啊，在这跟我家狗子亲亲呢。来，宝贝，坐好。你只能叫他质疑。金子上。给他子弹就。你看乐乐咋打法就知道，他扔3张以上就证明这个是空弹，这个应该是空弹。我扔了2张。我扔1张。现在都一张一张打了吗？随便啊，无所谓啊，这个小镇里面扔几张。那我就不一样，我2张2张的打，咋了？我操，他要质疑我了，我就知道他狗子都要质疑我了。没想到吧？棒！没想到吧？我是真的。让他。这一发大概率是空弹，这一发。应该是吧。这一发大概率是空弹。这个都是什么？咱们就子弹。这一发大概率是空弹，这个不用管。